不是我自夸啊，我烧烤的手艺可是从小练就的。小时候啊，跟师兄们在后山练功，饿了就抓只鸡，师兄们吃了舌头都要掉下来了。对，萧姐，你呀是没少祸害我们后山。你还说我呢，吃的最多就是你。你还说小兰呢？想必你自己也吃的不少，还拿了个鸡腿。这不是给我自己吃的，我这是给盟主的。 规矩我还是懂的，盟主，哎，鸡烤好了，鸡烤好了！喂，盟主，拿着，拿着，拿着！喂，还没烤好呢！喂，给我留点儿，还没烤好呢！你们不能这么对待厨子，我辛辛苦苦烤的，胖死你们！ 我这还有个鸡腿，你吃吧。还有啊，谢了。嗯，要不你吃吧。那我吃了啊。你真不饿啊？不饿。你还是吃点吧。好。要不然。 我们两个一起吃吧。好，小口一点。嗯嗯，我也吃一口。嗯嗯，你吃这么大口，那我吃两口。嗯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嗯。 嗯。